周丽淇昨日在社交网上载一张星星树的照片，她留言宣布躲避喜讯。她说，即将踏入鼠年，而我即将多了一个身份，很感恩上天赐我这一份礼物，全家上上下下都期待鼠宝宝的来临，感谢大家一直以来对我的爱护和祝福。很抱歉今天未能出席肥龙过江的首映礼，真的很想和大家一起分享台前幕后，一起共同努力的成果。